てしないあの場所へ踏み出せ勇気の一歩。哟哈喽，欢迎来到自高的收藏，我是橘子。今天我们要来分享的是 Figure Zero 海贼王光月玉田这款的外盒，配合着这次的作品设计的非常狭长，而在本体方面不需要另外组装，整体的高度含头发来到了惊人的29.5公分。整件作品除了使用充满张力的二刀流以外，外形上也有如玉田的性格般狂放不羁。在衣服的皱褶处理和肌肉的线条描绘都让人觉得印象深刻。另外，在头雕方面，明显的塑胶光泽感与精致的身形雕塑形成了强烈的对比。还好玉田的外形算是相当好还原的，因此在这里若是能补点消光保护漆的话，我想应该能呈现出不错的质感。而在头雕以下，算是非常令我满意的部分。不管是衣服给人的皱褶感，以及肌肉的阴影使用，都让人耳目一新。我想也是近期 Zero 系列给人的一个特色。毕竟过去的 Zero 作品，衣服的表现算是相当平滑，而在木屐上虽然有做出简单的木纹纹理，不过还是看起来有些粗糙。但这次玉田手持的天宇羽斩和研磨，由下往上看会发现刀柄与刀刃看起来好像有点歪斜。不过在刀刃上的纹理表现却有着不错的质感。最后就是在底座方面，虽然烟雾座的颜色比较偏灰，是我不太喜欢的地方，不过蓝色的透明件却做得非常的透亮。另外就是底盘有别于以往使用简单的字体加速度线的形式，这次还特别画上了玉田的肖像，看起来精致许多。之后 POP 还有再推出一款光月玉田，大家或许可以期待一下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最后也别忘了订阅加开启小铃铛哟。那我们下次见。